你们肯定好奇啊，这瓶子捡来干嘛的？信不信这堆瓶子啊，我都能抓好多好多鱼。潮水全部干了，哇，好多鱼啊！今天的工具啊，准备的比较齐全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拿来干嘛的？看到没有？这些都是发育洞，这里、那里，到处都是。我们就在这里下陷阱。30多个瓶子啊，全部给它放下去了，咱们等一下看收获。现在呢，我们安安静静等半个小时，等一下呢，当当当，那些鱼啊全部跑到瓶子里面去了。哇，你们看，那花鱼全部跑出来了。呜、哦。就尴尬了，这样一敲，那花鱼就一下，它就乱穿那个洞了。哦，我们去看一下效果。哎，这里有一个，哦，看不清楚，上岸洗一下才知道。潮水今天晚上要涨到这些来是吧？没有涨那么高，涨到这个位置差不多。涨到你，个半小时就涨潮了、一天两次潮，比方说今天是5点、明天就是明天晚上6点、然后再后天7点、相隔一个小时左右、那个里面全部是泥，还不知道有没有货呢。哎，你们看到没有？是有哎，看样子这方法不错，好像还是两条。来，哎，对，还有一条。哎，怎么不出来？哇，好漂亮！哎，有一条。哎，这个空了。哎，有，哎，双胞胎还有一条呢，刚才没注意。哎，咋不出来呢？哦，最后一个瓶子，看有没有。哎，好像有一条。嘿，看到吗？出来了。哎，进去。今天的收获还不小啊。哦，这个大桶里面还有两个字，大概2-3斤啊，差不多2-3斤那样子。哇，活蹦乱跳的。回家，实践证明啊，这个用瓶子还是有效果的。谢谢网友们给的建议，今天收获真心不小。给我一个安静的角落，避开所有眼光的探索，寂寞是我唯一的借口。